有一个兽医，他就觉得他太对不起那些动物，后来，他就在电视机那边往生了。后来啊，他们员工说，很多人在这边都会看到有黑影这样晃过，这样。什么声音？你刚刚听到吗？我没听到。有啦。啊，对不起啦。上一集伊娜二傻在探访园林鬼店之后，被一股莫名力量吸入车里。几天后，这台灵异保姆车又再度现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尊。Hello， 我是凯西。哇，今天很紧张，因为我第一次用吴尊的身份来录，真实的身份，对，可以面对自己。对，以往都躲在真正的背后，用真正的方式呈现逃跑的过程。哎，今天很特别，第一次用女来宾来。耶、yeah, ，我是真的女生哦，我是凯西。对，我现在好紧张哦。你现在会害怕吗？而且我一直觉得我一直听到有人在走路的声音。你要有人在走路的声音？就是我刚刚一直觉得那个草丛在动来动去，觉得好可怕。因为我其实平常不是那么敏感的人，但是我到这边一直觉得一直有鸡皮疙瘩。而且其实老实说会鸡皮疙瘩，就代表有灵，代表你有。你要吓我啦！我是认真的，因为其实现在我也有点紧张，蛮害怕的，因为现在在我们正前方的鬼屋就在我们面前。这里曾是专门研究畜牧的动物农场，发生在这里的生老病死不是人，而是动物。一场疫情扑杀成千上万的生命，至此后农场一蹶不振，以致废弃。哎，这伸手不见五指，太很黑吧？这太黑了吧！哎呦，等一下，我先深呼吸一下。哎，你手在抖哎，天哪！你刚才车上不是这样的？有点无法。但这个地方你看，哇，他门口，看他门口这边。85是什么？可能是85号。养殖场之类的，看他们的编号。然后我们现在所在这个地方呢，它是一个曾经养过成千上万只猪只的养殖场。那因为过去口蹄疫，扑杀了成千上万只的猪只。哎哎，什么东西啊？有听到声音吗？什么东西啊？有个石头口的声音哎，它的声音是好像是从……我现在那头有点晕。后面那边传来的。哇，好大哦！好多。我先随便带大家进来其中一个。哎，那是什么啊？这个我在会不会是饲料？就是可能放，对，像说放饲料、水啊这一类。后面有声音啦！哎，有声音。这是卧吗？然后这边有一团，这是什么？过去看一下。好。哦，你先过去，我先在这里。我们两个你很怕好不好？尽量不要吓你，尽量不要吓你。结果反而是我没有，因为我要把我那个情绪发泄在你身上，不然我现在快死了。你发泄完了吗？我现在有好一点，我现在好一点。靠！这个里面是会不会是装他们过去的食物之类的？食物太深了啦。装在里面，然后发明吗？哦，吓死！我们没有不干嘛不早说。这么有趣的事，我们才不会说呢。接着，吴尊将独自进入猪舍的深处，究竟还会发现什么恐怖的东西呢？哎，等一下，有声音，从后面传来的，这个门的后面，那声音好像是撞击铁的声音。各路好兄弟，不好意思打扰了，我现在要进去你们这边了。我本来以为我不会怕的，因为我其实还蛮大胆的。所以我今天那时候跟我讲这个工作，我就说哦，好啊好啊，我可以去。但我今天来了，发现完全不是这回事哎，就是连我这么敏感的人都为什么听到走路的声音啊？是，就都有感觉。29 30 Go。他是不是要回来了？还好吗？还好吗？哇！哎，我一个人在外面，我觉得好可怕。哎，你外面光很亮，还有那么多人陪你。所以我说这样就很可怕，那你在里面一定更可怕啊！当你一个人把灯关掉进去的时候，你可以蛮明显感觉到这整间的磁场跟氛围不太一样。你要试试看吗？我不要，先不要。好，那我们前往下个地方看一看啊。好。
前面，你走前面。你不要再吓我。你走我前面，我是好黑哦。现在我们离开了那个猪舍嘛，嗯，我们现在来到一个好大一间的地方哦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员工宿舍。他这边应该是当时可能要拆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一堆？等等，我先远远的看就好了。这其实有点像是，可能有像是登革热或是什么病菌出现的时候，他们背在后面，然后这样。哎，什么声音？你刚刚听到吗？我没听到。有啦，我听到是在楼上。楼上吗？对啊，我听到墙壁有声音啊。是什么样的声音？是有人敲打吗？咔嚓咔嚓咔嚓碰在墙壁上的声音。你真的没有听到？我真的没听到。超大声的，就有咔嚓碰到墙。哎，又有了，又有了啦！你没听到吗？没有听到。怎么可能？还是我们现在马上去看一下。哎呦！哎，不要吓我！哎呦，不要吓！哎呦，我刚刚已经觉得很可怕了啦。我觉得跟你出外景好疗愈哦。我们可以在这里。好黑哦！天哪！哇！哎，我们从门口就可以看到。对，超多药罐的。哎，好多瓶瓶罐罐哦。哇，药水味超重。好臭哦。嗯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。哎呦。哎，你看一下，我想看到这日期是什么？1997耶。哇，很久了。久了吧？那边也是很多罐子，瓶罐药类吗？对，都是药类耶。嗯。那我们去其他楼层。去别的地方看一下好。我想，为什么我们今天特别着重在？这一栋是因为这栋是这边最关键的一个地方，是对，因为这栋曾经有发生过命案，就在这边发生的。是动物吗？还是人？而且很多灵异事件跟传闻都从里面发现的。你先走前面，你走前面。不好意思打扰了。不好意思打扰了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其实一进来，你可以感觉到有一种缓缓的气流，一种风从你旁边那个，而且里面好凉哦，我现在又有点冷，里面好寒，很冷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看我鸡皮疙瘩，我毛都竖起来了。对，我一直听到有声音啦。到底要什么声音？我是听到墙壁有感觉有人在，就是在拍拍还是在摸的声音，吱吱吱吱吱那种。趁着鬼声四起的时候，我们这就赶紧来个小挑战，让两人独自进到这两间预测。你们两个可要好好保重啊！里面那间看起来超可怕。我不让，我不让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我不行，那间我不行，那间你看那个门就是平常电影里演的那种。那我们要从这个门。你没有，只有你没有我们。是你。我们观察一下，是你各自的房间里面是什么，然后就可以出来告诉你。会有人跟我们吗？不会，你们有机器啊。好，不好意思打扰了。不好意思打扰了。我好怀念医生哦。为什么是我走前面呢？为什么？吓死我了！快点，这个跟刚刚的感觉完全不一样。你的那个路。我们面对吧。好，这一个厕所，这里面有一个洞，然后，天哪，是什么地方？这地方感觉好像是厕所，然后，等一下，楼上声音。什么东西把凯西吓得花容失色？我们马上回来。我听到楼上那个。好像是石头在。为什么有石头啊？凯西那边还好吗？不是，那有那个。听到石头的声音。对，有石头从窗户丢进来。
我就当是有人恶作剧好，应该是有人恶作剧，应该。现在映入眼帘的是一个大澡堂。我头有点晕，大家真的有点晕，我有点贫血。OK， 我赶快看完这个地方，我就要先出去了。这是一个浴缸吗？觉得我要出去了，有点不舒服。赶快！坐，我来。内心好了。怎么开啊？我开不了。我知道，刚刚我们都没有关门。那我去锁死嘞。它太旧了。怎么突然又开？怎么突然打开？我们刚刚打不开门哎！我们刚刚打不开哎！你们没有刚？你们有拉住吗？刚没有人拉住吗？我刚出来看到大家都在，就在外面，在后面。你刚里面为什么惊声尖叫？哦，里面，你先说，你刚刚的感觉是什么？不是，我刚刚一直有石头丢进来。可是除了那个声音之外，我听到二楼有声音哎。二楼，你刚刚说那声音我听到，在二楼，他其实好像有点就是拿。石头吗？哦，就是有点在拱的那个声音，但刚刚那个声音更大声，感觉是有撞击到什么东西的感觉。还是我们带大家去看一下？好啊。不好意思打扰了。不好意思，哦，你的比我还更大。对啊。对。然后在这边其实，它这个浴缸就是比一般的家里的浴缸还要再更大。好。在开胃菜跟前菜上了之后呢，我们马上进行第一关 PK， 名字吹吹鬼手夹。这关要怎么玩呢？就是等等我们会有两个动作，第一个动作呢把银色的名字 ，OK， 我现在才发现是银色的名字，对啊，为什么要吹这个？然后往上吹，吹的时候它就在空中飘。你就必须用手上的筷子夹住之后呢，我们会计时，谁呢花的时间最短的，那就获胜了。哦，好，获胜就可以不用执行任务。那你这没关系，你这关不要太行，你可以稍微慢一点，没关系。好，我绝对不要，我要尽力玩呢。哦，马上进行 PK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计时。开始。很难呢。没有，这样不算吗？有啦。刚又晚按了一秒，所以是9秒21。我觉得你输定了。我一张就够了。好，哎，两张给我。给我一叠啊！哦。预备，开始。慢慢来，时间还很多，慢慢来没关系。很厉害，才3秒而已。你的成绩是大概12秒，刚刚有晚按一点，12秒91。我不要去。我们是不是一人有一张陷害卡，对不对？对，但你要现在第一关就用掉吗？要。你现在用我，你等一下就死定了。好了，我觉得第一次来嘛。我用加持卡，谢谢你。好，好好抽。我爱徐凯西，请跟我交往吧。这张可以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先帮你看一下。我觉得这样很烂，不是这样很烂吗？我觉得不是太好。你要不要换？你换一张。换一张吗？不是，你换一张。真的，我先看一下。这不行，你看了就是确定了。我在帮你。那我不是我在帮你，这张真的不好。我非常诚心的告诉你，真的不好吗？真的要换一张。不行，我就是坚持。不行啊，这张真的不好啦。我先看一下。打开，真的打开就你会后悔。赌了。真的跟我无关。赌了吗？赌了。枪哥，你觉得？好。三。
二一，获得幸运之神加持。哎呦，我刚刚演技很烂吗？演技很烂。哎呦，怎么那么幸运？凯西面对本节目心机最重的吴尊，你是斗不过他的，就乖乖执行我们第一关任务吧。今天这个任务要做什么呢？里面呢会有任务卡，内容都写在任务卡上面，所以进去看就知道了。演艺圈的巅峰就这里了，你快哭了。过了就过了，好不好？好，过了就过了。好，会了。爸爸妈妈，我爱你，我会加油。演艺圈的巅峰。哦，好黑哦，好黑哦！哎呦，用成这样子，太可怕了吧？用成这样。与尸体共浴，在浴池里找到三张猪头的名纸，找到后对着猪头说：“请他安息。”之后，以旁边蜡烛点燃。接着放到一旁装着水的铁盆里，三只猪头烧化完毕，任务结束。好，我是在帮助他们安息，没事没事，我在帮助他们，我在帮助他们。那除了动物灵之外，老师有感应到人的灵在这边吗？有，有。二三楼比较多，一楼有一个，一楼有一个，有一种。回到那个环境的感觉，这不是猪，但是闻到一直觉得闻到那个猪的味道。啊，找到一个，第二个，三个嘛，对。啊，找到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要打扰，我是在工作，然后希望你们可以好好的安息。请你安息吧，安息。哎，什么声音啊？哎，有声音哎，等一下，你好像有个尖叫，女的尖叫声。第一个，她像女生尖叫；第二个，她很像猪的惨叫声。啊，对对对对，你讲对了。好，第二张，请你安息吧，没事没事。蜡烛熄灭了，怎么会突然熄灭？我刚刚没有碰到吧？我突然熄灭。怎么办？这个没烧完怎么办？再重烧一次吗？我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这个火怎么点不起来了？怎么办？怎么烧不起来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烧不起来了。我先烧另外一张好了。这火突然变得好烈哦，请你安息吧，没事了。我很怕火，而且它的这个烧得很烈。我再试试看这个，烧不起来了。怎么办？对不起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就这样，凯西烧了好几分钟，才终于把所有猪头冥纸给点燃。现场还会出现什么奇怪的现象呢？我怎么会这么不顺啊？也太不顺了吧！哦，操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啊，应该可以了。请你们安息，请你们安息，没事没事。我先离开了。来了来了。哦，我出来了。还好吗，凯西？我超级不顺的。怎么了？我刚刚。来来来。我刚刚要烧，然后他的纸就整个掉到水里，然后我想说我是不是打扰到他们？哎，那你刚刚。在做任务的过程当中，你有听到什么声音吗？我有听到就是猪叫的声音啊。你也听到对不对？我有听到啊。那我们听到的就
一样了。你模仿给他听看。喂喂喂！比这个还要尖，不一样，更激烈，更激烈，对对对，更激烈，更激烈，对不对？而且是很多只的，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哈，可能他这边在做一些猪只的实验，嗯，他可能还没有寿终正寝。那我们就因为实验就把它弄死了，它的怨气会比较重，只要怨气重，它的冤魂就不会散，它就会一直停留在这个空间，等于说是动物灵的地缚灵。而且呢，一旦形成地缚灵，它就会重复它当时这个死亡之前的那些痛苦的声音，对，那个声音听起来蛮凄厉的，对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要往串温中，我觉得我超级精疲力竭的，为什么会这么累？很累，然后肚子超饿。有可能是因为你的能量、你的阳气开始被好兄弟开始吸走了，所以你现在会有种……我现在突然想睡觉。你要小心，因为二三楼老实说灵蛮多的。好，深呼吸。好不想面对哦。哎，走吧。天哪，那个二楼就是很黑耶。然后它这个楼梯因为很久的关系，有点斑驳了。对，它旁边那个柱子全部都生锈了。哇塞！哇，太大了吧？空间有点太大，我最怕这种空间感很大的地方了。这是什么空间？哎，这什么？哎，还有一个厨房吗？啊，灶咖。所以这边是员工餐厅吧？员工宿对啊，员工宿舍应该员工餐厅吧？啊，这边你看餐桌。啊，对耶，它这餐桌是。很枯燥，以前那种圆桌。嗯，你有没有听到？我听到，我听到。空，我不想讲。就差不多从这蝴蝶正上方传来的吧？对。空，有点像是，有些时候我们不是坐椅子，嗯，椅子不是没办法，对，那个脚不平。空，嗯，那个声音在楼上。哎，你看那边，这是什么？撞球吗？这是什么？这个是神桌吧？蛮像的。对啊，这是神桌吧？嗯，蛮像神桌。对啊，神桌啊！你看上面还有那个神龛的痕迹。啊，对对对，这个挂的那边感觉也，这个好像也蛮像的。哎，你还记不记得？等一下，我突然想到你讲的那个东西。对对对，我想到。现在想到，我们过去看。好。可我又不太想过去。我们可以从绕过去吗？可以，我们绕那边过去，远看。哎呦！你踩到什么？我没有，是你踩到。我没有踩到。是你踩到，我没有踩到，是你。我靠！我靠！没事没事没事。我跟你讲，现在来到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稍微一点风吹草动，绕过去。哇，看到了。哎呦，而且他前面还放个椅子啦。怎样啊？你去看，你去看。我去看。我有看错吗？你没有看错，是一张符哎。在这个地方，因为当时口蹄疫情的关系，所以扑杀很多猪只。那有一个兽医，她是一个女兽医，她当时因为受不了那个道德心里面的那个压力，谴责吗？对，所以她就觉得她太对不起那些动物。后来她就有点情绪，有点失控，她就拿着。帮猪只安乐死的那个针注射在自己的身上，所以后来，他就在电视机那边往生了。后来他们员工说，很多人在这边都会看到有黑影这样晃过，或者是电视会常常就是跳频道，而且还会听到就是有女生的那种啜泣声。嗯，我觉得你现在这样讲，我太有画面感了。而且我有点不是很舒服。而且他这个符啊。放在这边应该是要压这个铃，或是发生什么事情啊？我们问一下老师啊。好，老师，老师，刚刚我们在那边发现了一张符，那老师那个符是怎么样的功能的一个符呢？应该是镇煞的，不过因为它只剩下一小块哦，没有办法很明确，但是看起来应该是镇煞或镇煞的符。那老师有感受到那个？女兽医师的灵还在现场吗？我感觉到有灵，刚刚呢一上来的时候呢，头稍微有一点痛，但是那是瞬间的，它好像经过你的身体，然后又离开。听说好像接下来变 PK 了，因为它
谢谢老师。好，谢谢。名字吹吹。鬼手夹，你先哦，因为刚刚我先。预备，开始。哦不，我傻眼嘞。大概三秒吧。三秒六三。我刚刚整个措手不及，我按不了。哎呀。哇，果然还有地主优势。来，未来这关任务你坐定了。难说。预备，开始。飞好快！啊！啊！我刚按到分圈，但秒数在上面。5秒87，5秒87，3秒63对到5秒87。开始，徐凯西，这关。不人物啦，这里先收起来。对，没有，这先收起来。这刚刚我就是不是可以用这个、啊？我要使用它，陷害卡。哦，好险！我觉得发明这个卡的人太好。没有没有，我记得。你可以，你可以。哎，可是可以啦。观众是不是还没有看过我吴尊本人做任务的？对啊，我很想看哎。我刚刚回头看，我觉得好。这样子，刚有个玻璃瓷器或者玻璃的水，小小然后掉在这个地方。因为我刚回头听你看的时候，我一直觉得好像有人就是这样，你有点那种感觉。那我所以有人回头看，我想是我听错，但我一转过来继续讲话说，就我那个，又有人听到。嗯，有，我听到。电视机那个真难听。我觉得你这一关你赶快做，因为我觉得这边的你比较多，你赶快做完，赶快结束，然后我们就去别的地方。吴尊进行贴关的。那我这关要做什么呢？不知道，我刚才也是走进去拿到任务卡才知道要干嘛。所以我现在也要你要一个人进去，加油！他这个一看就是超硬的，这个我无法。这个地方感觉状况很多哈，老师。没错。而且刚刚我往外面看，有看到影子。有人的影子，走过。可是我们在二楼。任务：带着灵体侦测器，走到电视前，假装打开电视，转轨电影台。六观察灵体侦测器，看看自杀兽医是否做出反应。好，现在我在这边。我眼前这个是有科学根据的灵体探测器，剧烈来说像是我手如果靠近，而且要遇的再近一点是黄灯，再靠近会是蓝灯跟红灯，等于说灵体越靠近我，这个灵体探测器就越会有反应。现在第一个任务，开电视 ，Power， 打开电视了。我现在看的是贞子的电影，请问现场的你，现场的好兄弟，你喜欢蜡烛动了？左边蜡烛一直在晃哎，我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哎，他刚出来有咯咯一声，他没有亮灯哎，就在我脚剧烈疼痛的时候，是因为他靠近吗？可他刚没有亮灯，只有声音哎。哦，我鸡皮疙瘩了，我鸡皮疙瘩。现在我要看的是阴阳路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你给我个反应；如果不喜欢的话，也希望你们可以给我反应。窗户边似乎有什么东西在蠢蠢欲动，稍后带您看仔细。喜欢的话，请你给我个反应；如果不喜欢的话，也希望你们可以给我反应。我蜡烛晃得厉害，蜡烛晃得厉害。看来你们应该不太喜欢看鬼的电影。
为什么他刚刚有声音，可是没有亮灯？他刚刚嘚嘚嘚的声音，可是没有亮灯哎。然后狗开始吠了。话说那大神放怎样跟你爱？好，如果你们可能不喜欢看电视，那我想问一下，现场的兽医姐姐，如果你在现场，请给我个反应。等一下，你看。为什么从电视反射看到一个黑黑的东西晃过去？他又响了，他又响嘚嘚一声，可是很小声，他这个嘚嘚很小声。就在我刚刚看到电视有反射有黑影晃过去的时候，他有点像是黑影晃过去，有点像是有人在这个墙后面这样快速的挥手，就给黑黑的东西这样过去。好，任务结束，我去问老师啊。老师，哎，老师，你看，他完全对焦不到这个电视，哎，失焦啊，从头到尾都失焦，哎，是有，老师是有灵，会不会挡在前面？在电视机前面，你走过去看有没有感觉？有灵靠近了，是，你走过去看有没有感觉？有灵靠近了，是，现在清楚了，有亮，看，又亮了。现在清楚了、啊，刚刚是不是失焦？我说他站在电视机前面，那你走过去，他就走过来，走过来，那机器就叫了，然后电视机就变清楚了，就对焦对得到。对，完全对焦到了。真的，刚刚差超多的。这边有一个灵，一直在这边走来走去的。那老师，我们是不是不应该在那边继续打扰他？还是我们就先离开好了。先离开好了。那老师，你再帮我跟他们说声不好意思，打扰他们。好。OK。出发开心。好。出发，老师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往楼上走。楼上听说也是有发生过命案，而且不是听说，是新闻事件有报道过的。真实的。对，先带大家上去看一下吧。好。我现在没看到我们自己的影子，我都觉得好恐怖哦。对啊。啊，开到。啊？对不起。这什么？啊？哎呦！这什么？这是什么尸体吗？是鸟的，鸟的尸体。我闪，因为我刚才在注意我们的影子。啊，我怕。等一下。我怕这个，我真的怕。走。我怕，我很怕这个。对不起，我踩到你，对不起。哦，哎呦。哇。啊。哎，楼上的格局，它一样。怎么了啦？怎么了啦？你的东西从上面掉下来，打到我的袖子，差不多这种大小的，它就掉下来打到我这边。哎，我先往这边走，我觉得这边好可怕，我觉得这边的感觉就更不一样，因为我现在一直狂起鸡皮疙瘩，鸡皮疙瘩，狂起一直打冷战。而且这个地方它这边它把楼下一模一样的空间大小，但是它用隔间的方式，隔成很多间、很多间、很多间。而且你看这个门，这门感觉就是被人家硬闯入、被踹飞的。等一下，后面有一个什么东西？蝙蝠。蝙蝠？我先继续看一下。我怕，我这边有点不行哎。你跨过去。我怕蝙蝠。对不起。我怕。然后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，很明显可以看到有人睡在这边吗？有一个睡袋。然后当时因为在这个地方，有发生一件命案。那个时候是什么状况呢？凯西，怎么了？我觉得我听到有人走过去了，看一下。有人走过去？是三楼呢。没事，我可能听错。当时这边有个曾经有发生过一个命案，在这个地方发现一具皆有的大体，然后后来呢，就是警方查的是他的身份，因为他有这些身份证嘛。他是一个通缉犯。我不要在那里，不要在那里。木头后面有声音哎。我听到。我听到有在走路声音。我刚刚有听到，就那个位置。
然后我觉得是不是有不是你刚刚讲到那个事情，对，就一直有反应，是因为我讲他的事情吗？我觉得他的痛苦。算了，不要讲，我们先去隔壁看一下。好，太硬了，你先过去可以吗？哇，不好意思啊。哦，那边有镜子啦，我不敢看镜子。哎呦，这里真的好可怕。我们看一下床上有东西耶，是什么？那是那个吗？符吗？这感觉像是符哎。然后那有个刀子。它是好像是锉刀吧，然后旁边全部滴满蜡油哎。Oh my god！ 我们要不要问一下老师啊？老师我们意外看到一个很像是符的，老师可以帮我们看一下是什么吗？这个。对啊。那个应该是人家在做法的东西啊，压一个纸人有没有？剪一个纸人，但是断了一半，剩头而已。我就说这是做法的东西，但应该不会这么简单啊，应该还有其他的东西。你去那个衣柜、橱柜找看看，应该还有其他的东西。我去，我不敢看。线啊，它都是线。那些线是什么线？然后，怎么啦？不要！对不起。我不敢看什么东西。里面有一只鸟的大体，然后它已经做了非常久。有！这鸟的下面压一个纸人哎。老师，你看一下。嗯，对啊，它是只有身体。头就在床上，你去把它拿过来倒了，你就是一个人了。我把它拿去把它倒了，你的就是一个人的形状啊。它这个少一个头嘛，它头在那个床上啊。你把整个抽屉拿出来，放到它旁边去，会不会比较好？对啊，演艺圈太累了吧？我帮你拿这个。我不敢看。演艺圈拿这个，演艺圈太辛苦了吧？快点啊！我很废，我不敢。你拿柜子就好了，你不要放里面了。OK， 再好，你放在床上。我天啊！有对方好了，有对方好了。没有。什么东西？好像是有人这样子扫过我的头发。有点像是鸟。对，这样飞过我的头上。在这里。我不要。你把它放在床上，那个床上去。痛啊！我滑过去了。等一下，你帮我退去。我老公。老公。我老公。我再老去。我没办法，对不起，这怕我真的没办法。好，老师对不起。来看一下去。没有。我真的没办法，你看我很怕尸体类的东西。这个是身体，它这个是头，头是在这里，背后哈。有写名字什么的，或是他用香，他有的人怕被人家发现，把他用香把它写上去，但是你看不出来，像隐形的字，对，隐形的字啊，但其实已经烙印在上面，对，他烙印在上面，有的是怕被人家发现嘛，所以他用香写他的名字八字，所以他这个原理就是说用这个鸟的灵来攻击这个人，那这个人到底是谁我们不知道。对啊，老师，那像是凯西刚刚看到了，他就是非常害怕，或者非常的觉得很不舒服，会不会被煞到之类的？其实你们刚刚哦，那个抽屉一打开，就有一股臭气，一股很重的味道冲出来。我没有。老师，我们是把什么灵放出来？把灵放出来。我刚刚说不要开啊。嘿，我刚刚也说不要开啊。你说不要开。是他说要开的。不要开。不要开，观众要看什么？啊，谢谢老师。名字吹吹，鬼手夹。Round three， 最后一次 PK 赛，虽然凯西以些微差距险胜吴尊，可怜的吴尊究竟会不会使出陷害卡自保呢？拜托啦！挑战哎，求求你了！魔王大道我最喜欢就吴尊了，真的。
那我先跟你讲，这关的任务名字叫做半夜鬼上床。加油加油，星宇你同在哦，救命！不好意思打扰了。靠，太恐怖了吧！哇，等一下，这边有蜡烛，有香烟，然后这边蜡烛，真的万年不能中。哇，还有刚刚那只鸟。因为我听到“嗡”的声音。肉衣走进房间，床旁边，在床边放着鸟大底的抽屉前，点上三支香烟，并插上香炉。克鲁尔兄弟，这个香烟，那香烟是给你们的。对，有声音，抽屉有声音，这里有声音，这柜子有声音，那种轻敲木头的声音。这边也有声音啊，你没听到吗？有吗？什么声音？我听到很小声，是不是听不到？听不到清楚？有点刮玻璃的味道，如果是很小一小石头丢玻璃。在那边，你要不要看？没关系。我现在迷糊不知道，躺在床上，闭眼数十三，睁开眼睛，感受到。好臭！为什么刚床忽然发出声音，而且外一个好臭的味道？那臭味有点像是。大体腐烂的味道，可是不是这只鸟发出，是从这个床角传出来的。克鲁尔兄弟，对不起，我打扰地方是不好意思，希望你们见谅。现在慢慢的躺到这个床上，哇，我感觉好像除了我之外，好像。床的别的地方床间好像有人跟我一起躺在床上一样，床在震动，床在震动，床在震动，还有抖动的感觉。我确定他们是不是一秒钟、两秒、三、四、五。臭，等一下，好臭！它有一种很臭的一个味道，它那个味道跟我刚刚在床角闻的味道又不一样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后面一下，后面一下，十。七、四、四三。来了，来了！我不行，我不行啊！我要来了，我要来了！我靠！我靠！大家，来来来来来！怎么了？新娘，我处理一下。怎么冷静说？你怎么了？你站中间，你站中间。我跟你讲，你没有做关这关，就走。你没有做关的任务是对的选择。我刚刚喊第四十三，我张开那一瞬间，我的床就啪啪啪啪，就是有人坐上来的那个声音。可是我完全没有动，我就眼睛这样张开而已。有重力压下去，对，重力压下去，然后就吹往床上，啪啪啪啪的声音。对，会产生因为木头的东西，对，会产生的那个声音。然后我刚刚在冲下来的过程当中，因为其实我一开始是眯眯眼，我就瞄到就是旁边有那个烟嘛，我被烟吓到，吓到的那个同时，我看了一下那三支烟，烧得非常快，有人在吸的感觉。对，它烧得非常的快。
好，走了，上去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烟烧得很快，哎，你烧完了，而且没有掉，这表示什么？说，表示有灵。对，这个房间大概有三个灵。三个哦。烟全部都断。离开了。现在全身都是汗了。我们赶快离开这个地方。好，老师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，不好意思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还踩到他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真的觉得第三关任务是，我回家会有阴影的。我印象最深刻应该是三楼的地方，在那个柜子里看到有做法，还有床上有做法的，因为觉得很像是你在电影里看到的情节。然后我从来没有在日常生活中看到，加上刚刚吴尊去执行任务的时候，又说他很强烈的感受到灵在他身边，然后有到床上，啊，我真的好险我没有去做那个任务，不然我应该会崩溃。